这位小姐说，最后的那个化缘，由于舞台是平的，坐在一楼的时候，好像没有办法掌握到全局，所以我们应该用斜的舞台，对不对？请来看，屋漏痕。等一下啊，午间，他们在清米，他们在清场。所以他才能够回家，每天要弄得很干净才能回家。但是，所以我们要把幕打开，把这个幕打开。你可以把后面的幕通通打开，把后面的工作灯也亮起来，让大家看屋漏痕的舞台吗？你花一点时间，不要紧，你花一点时间。好，那么屋漏痕就是有这样的想法，因为屋漏痕我们决定通通是从上面做投影，所以。可这个投影变成是唯一的，我又是唯一了啊！可是从1月做到十一月都还在做那个投影，做那个投影，所以我们让大家看，所以它是一个斜的舞台，所以它是斜的舞台。事实上很有趣，今年5、6月的时候到意大利去，那么意大利很有趣，我们很少去意大利，为什么呢？很少去呢？因为意大利大概平的舞台不到10个。它的整个传统，就是为了刚刚那位小姐问的原因，传统从文艺复兴时代它就是斜的，所以很了不起的，而且斜的角度，高低不一，高低不一，但今年有个地方我们觉得很有趣，所以就去吧。舞台真的很斜，舞台真的很斜，然后就在那边演《流浪者之歌》，我们以为米会溜下去，还好溜的不多。但最难的事情是他们做转的时候。那个转的时候，真的是，你等下那是，可是那个时候我很高兴，我心里是很高兴，因为回来就要做屋漏痕啦，所以他们在那边做了《流浪者之歌》之后，就有一种信心，然后觉得这是一个美好的挑战，不必要害怕，不没戏了。好，我们要演出了吗？好，来，我们开幕吧。所以。最后面，我们大家看到一个白色的舞台，有没有？那个舞台就是屋漏痕的舞台。屋漏痕的舞台就是这样的一个舞台，它不会在那里，它将来会搬到前面来。那么这个礼拜放在那里，所以舞者们一欢喜起的皮个行行。它是倾斜8度，它将来推到这边来的时候，它非常近，跟观众非常的近。那这个时候。楼下的观众看舞者，每一个人都变得很长，因为是这样看上去，那他的画面投影的画面也都可以非常的清楚。那么舞者告诉我们说，像穿了3寸的高跟鞋，所以从头到尾像穿高跟鞋一样。可是他们说，其实不是，是一个脚穿3寸高跟鞋，另外一个脚落地咖，所以是平底的跟，所以除非你走横的。你只要走前面、后面、上面，它就是很辛苦，它就是完全是功力的考验。你穿了高跟鞋以后，我还没有穿过，所以小姐们都知道，那需要练习，对不对？所以这个礼拜他们就在放在后面，他们高兴的时候就给你散播起来，来个一级的啊，因为下个礼拜就要演了，所以他们要熟悉这个，所以这个舞台就在这里。所以下个礼拜再来看，这个舞台推到前面来。投影下来的屋漏痕，它应该是一个有趣的事情，我都很好奇，到最后观众会怎么想。好，谢谢，你们可以继续工作喽。